家好，我是立维。大家好，我是 Steve。哎，欢迎再度来到我们的翘班赏车去，然后这是我们这个系列节目的第二期。上一集看大家反应非常好，所以我们来到了第二个品牌的展示间。那今天呢，就是安东大选材。今天来到的点是内湖的这个永兴重车，跟其他的经销商比较拍谁一点？毕竟我们在台北嘛，拍这个就只能找这个台北离家近的经销商。不过我们讲的优惠资讯全台共用，对不对？没错。那首先我们来到的是这个 KTM 还有 Husqvarna 展间。那这些展间有什么优惠的车款，还有什么当月份的优惠资讯呢？快跟着我们一起看下去吧。在 KTM 还有海丝瓜这边，它现在主推的优惠方案是，就是直接让你零头款、零利率分期直接交车。就是我等一下要直接拿着这个钥匙讲车好了，然后你等一下哪一台讲得特别兴奋，所以你要直接买车了是吗？不是，你在 KTM 给人家拿反，你也给人家拿。这一次其实他们还是有针对几个车款做一些比较价格上面的优惠。嗯，是。首先呢，就是我们面前的这个 RC390， 看到这台车呢是这个 GP 版的。对。那 RC390 的部分，它有GP 版跟标准版两个价格，是分别是24.5万以及253万，高是在72骑力。72骑力，所以真的是买车相当的轻松、现场除了展的是 GP 版本，在侧边有一些比较帅气的贴纸涂装之外，我觉得最大的改变就是在这个23年式之后，不管是标准版的配色，还是 GP 版本的 RC390 呢，都换上了这个熏黑的风景，是，所以我觉得整体的车头看起来是非常帅气、非常有杀气的。而且 RC390 其实配备也非常好啦，一些电控配备啊、进退快排啊，还有它这个可调的前后避震器，我觉得都是黄牌里面非常棒的选择。是。那接下来我们看看，同样也是有一个默默小改款，然后也是他们目前主推的优惠车款好了。大家看到这个头会想说，这个就是390 Duke 嘛？可是你错了。这是250好吗？后面有经过一个小改款，改成这个 LED 头灯之后的250，同样也非常的像。然后它的建议售价还有优惠资讯，目前也是在一个很优惠的方案。对，它目前呢250 Duke 它有这个优惠价是19.8万元，然后它同样提供这个全额贷48期的零利率。所以如果你是对这个车有兴趣，你又不想要，因为说实话，你有时候骑红黄牌，你要停车证就是比较麻烦。没错，对。那你如果停，你上班或你住的地方的话，没有这个比较好的停车位，那白牌就是一个不错选择。而且我必须说，这车战斗力很强，那时候跑北横就一日。双北北横加北，这车真的超好玩。是是，特别在一些小山路上，或者是我觉得你刚刚讲到都市通勤的部分，它骑起来也是没有什么压力。那最后还有第三个，他们所主推的车款，则是来到这个 ADV 车型的部分。那大家看到这个头，可能就有点概念了，这是这个250 ADV。250 ADV 的部分呢，他们有提供一个优惠价是20.5万元，那同样是全额贷的48期零利率。所以如果你是喜欢这种白牌，就刚刚我讲的那些优势，你想要的话，但你又不想要比较这种比较战斗、比较累一点的骑乘姿势，那250 ADV 是一个还不错。等一下，所以他们两台只差10000块。对，只差10000块，不到10000块，不到10000块。那我只能说，真是抱歉了。虽然他们说这两台都是目前这个促销车款，可是我只能说，既然价差这么小的话。那直上这个是不是，这个一定是比较舒服，因为真的比较舒服，因为它整体的这个骑乘姿势应该是更挺立一点。对，然后前面加上又有一个风景，它如果你上桥，像我们刚刚走的民权大桥来，是这种桥上面的时候，它整个舒适度会比较高。而且老实说，而且你可以再改个长风镜，你要长途旅行的时候，可能又再更舒服一点。是是是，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能接受鸟车外观的话，其实这个250 ADV 是非常非常棒的选择。那在这个 Northern 901的部分，它有提供一个优惠价格是76.8万，然后有全额贷的60期零利率。还是跟大家强调一下啊，他们这些有全额贷零利率的车款都是以有现车的车款为主，所以大家可以到全台湾的这个凯旋或海丝瓜经销商来洽询一下，有哪些车款是你想要的车哦。那接下来我们就来逛逛现在这间永兴里面有摆哪些这个 KTM 还会有海丝瓜的车款吧。看到刚发表的390 Duke， 那这个车我想大家应该都刚看过我们的影片，那我们最近会把它借出来好好的试试看。对，可是我们目光稍微往后移啊，这是250 Duke 吗？转一下头给大家看，这是250 Duke， 不是，这是390 Duke。尴尬，好，那目前这个我只能说在库车辆优惠实施中，大家请洽全台湾的 KTM 展示间好不好？那其实旧款的390也是非常好骑、非常棒的一台车，所以我觉得完全没有问题。那接下来来到后面的部分呢，就稍微特殊一点，来点特殊车，就是你会想要的东西。对，这是690吗？哇，这是690 Enduro， 没错啊，这个就是我们完全没有试过的车。然后毕竟我们本家对于
于这个越野车馆没有这么在行，所以这个车我们也没有体验过，所以如果有骑过的网友，欢迎底下留言跟我们分享骑起来好不好骑。那接下来稍微看旁边一点的，则是还有这个390 ADV， 还有对390两台390 ADV 的部分。那这个车呢，就比起250的动力再稍微大一点。这边让我插一句话，我发现它是装的是这个钢丝孔的版本，这也跟我们当初试的不一样，蛮帅的。我觉得大家如果有想要买的话，可以考虑一下，他们应该原厂有提供这种改装方案。对，那接下来我们看看一些更高大上的车款。我觉得这边的车款就很适合他们这次有推出这个零利率零头款的分期方案的，因为说真的，这个你要叫我一次付清，哇，这个可能我爸爸要是郭台铭，我才有办法，对对不对？好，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我旁边这个是1290的 Super Duke GT， 它就是走一个这个1290 Super Duke， 然后装上这个比较大的风镜，让你在巡航的时候，它算比较跑旅的车款。然后在我的右手边呢是这个大家之前我们试过，我自己非常喜欢，真的非常喜欢，太棒！对890 SM， 对这个太棒。有兴趣的朋友，不管是站上有文章或者是被那边自己有第一人称的骑车，大家有兴趣可以上网看一下。没错。那另外在我身边这一台，哇，这个就是小老婆的大叔最喜欢的车了，这是1290的 Adventure R。那它整体有一个非常夸张，你看这个比我脸还要大的头灯，这个很屌吧？这太酷了。然后另外它前面这边还有一个 ADAS 雷达，它具有这个 ACC 的功能，这一点是非常特别、非常罕见的。所以如果你喜欢冒险的人的话呢，然后你又不想要骑那个250 ADV， 想说那车太小台了，1290 Adventure R 有没有直接攻顶，也是一个很棒的选择。海狮挂的部分呢，其实这展间也摆放了一些蛮热血的车。首先第一台，哇，我自己真的非常想骑骑看，701 Supermoto。对，这种前后17寸光的滑胎车，真的 是看起来很吸引的感觉，看起来就超帅。而且你不觉得他们家这个白色配这个这种滑胎风格的，真的是很好看。真不愧为是这个北欧品牌，看起来就是有一种 IKEA 家具的感觉，质感非常好。对对对。那再往后呢，则是这个 FE350。那 FE350， 大家不要看它是越野车，它其实是有可以领牌上路的。哦，对对对，就是一个非常特别，在台湾非常特别的存在。所以如果你对这个越野车比较有兴趣的人呢，真的可以考虑一下。那我记得这车当初的价格确实也是相对高，对，相对高。对对对。所以他们这一次，如果你也可以搭配他们的这个优惠方案的话，确实是一个蛮吸引的。没错，那另外在后面的部分则是有全新发表的黑剑401、嗯。那这个黑剑我想就是也不用多讲，因为前阵子刚拍过影片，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赶快去看一下。那我觉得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上次也是大家评价非常好的我们的女同事跨车环节，那来看大家现在比较热门的车款，对于除了我们两个180的人之外，大家跨起来的感觉怎么样？想看的嗡嗡又来了，好吗？那这次呢，我们找身高162的嗡嗡来先。你有记得过对不对？没有记得。250 ADV 一样是白牌机具的挡车，我们请我们挡车骑士嗡嗡来帮我们试跨一下。跨了。好，来吧。这个要踮踮脚哎。哦，要踮脚，对，大家可以注意到它这个脚要微踮，可是你有觉得它整个比较挺，比较舒服？有比较挺，而且因为它立起来的时候不会觉得很重。有比较挺。那有可能骑久了，我这边会觉得太累吗？哦，不会，这个车绝对比你的那个比较前倾一点的骑姿还要舒服跟省力。而且我觉得骑这类的车款有一个很棒的好处，就是因为它坐高比较高一点，然后你身体又比较挺，所以你在市区骑车的时候，你的视野是很好，就很像是你从轿车换成休旅车那种感觉，你可以看到前面的车流状况。我觉得这一点还蛮加分的。我们骑车就是讲求一个优越感。接下来我们就换到这个比较新的车款，这个黑剑401。那其实黑剑401在这次的改款的时候，他们原厂有强调，我们把坐高调低了。我没记错的话，它是820mm 吧，如果我没记，完我补在下面。同时呢，这个黑剑401也是一个比较越野取向的车款，它搭载这个前后小颗粒胎加上钢丝管。好，嗡嗡，你觉得如何？就是不用踮踮脚了，一样很轻哎、欸，一样很轻。它排量是不是比较大？就比刚才似的。对，它这一台390几吧，但它还是很轻、欸，还是很轻。对、啊 okay ，然后坐姿比较前倾一点点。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女骑士的话，不管你是想要购买这个250 ADV 还是401的部分，我觉得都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现在来到一样是永兴重车旗下的这个台北凯旋的展示间，是。那我们先跟大家公布一下他们当月份的优惠资讯。好，他们这一次一样有针对这个400的双车，分别是这个 Speed 400跟 Scrambler 400X， 有25.3万以及26.3万的全额贷零利率的优惠活动。是。那另外呢，也是大家非常喜欢的660车系 ，Daytona 660跟 Trident 660 TT， 它是一个特仕版。对，特仕版。对，他们也有做出这个 Daytona 的部分是42.8万的48期零利率，然后这个 Trident 的部分呢是43.5万的60期的零利率。是哦。
所以其实都有优惠。然后其实他们最后还有一个主推的 ADV 车型，也是目前强力优惠中。对他们这个 Tiger 1200的 Rally Pro Explorer 的部分呢，还有限定优惠是 81.5 万，哇，这真的非常香。好，那我们先废话不多说，我们从优惠的车款赶紧来带大家看看。好，好，首先在我们身旁呢，我想这个大家应该都很熟悉，而且今年度我觉得整个凯旋或整个红牌集聚最火热的车款应该就是400系列。这车我觉得简单的重点，前面这个灯非常的帅，然后你看它这个坐垫的部分呢，它也是做了一个双层式，非常棒的。我们那时候有试坐，我觉得很好坐。是，那 Speed 400部分就是，但如果是喜欢这种比较运动接车一点的风格，然后又掺杂一点复古味的话 ，Speed 400是一个非常棒的选择。你看它有这个牛角镜，真的是超帅。对，然后前面还配上这个金色的避震器，虽然我觉得它看起来有点过度运动，不过我觉得如果你是比较年轻的族群，应该会非常喜欢这样的车款。因为 Daytona 600的部分，这个车其实我上次骑完之后我是蛮惊艳的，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记得大家要好好的试乘一下。帮大家做一个小小的这个它改款的什么东西，主要就是它跟Trident 的部分，它是它的节流阀，它有去做新增跟改款。哦，对。对，它节流阀从原本一颗变三颗，所以它现在动力变得比较好。然后它的动力真的跟 Trident 不一样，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记得去展间好好试乘一样，绝对给你一样不同的感受。而且这三缸引擎真的很棒。接下来在我旁边的是 Trident 660的特试车，对，它这个特试车的版本，它叫做 Triple Tribute， 然后它致敬的是当年他们其实参加过曼岛 TT， 那它就致敬他们那时候参赛曼岛 TT 的涂装。所以你看，它其实整个车是用这种红蓝白还蛮帅的一个这个颜色去呈现，然后上面也有这个67号当年他们参赛的这个号码牌的这种标识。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喜欢这个 Trident 660，你又想要跟人家有点不一样，这是一个蛮值得考虑。对，而且它现在是在优惠当中，所以相当推荐大家。就是你如果想跟别人不一样，这就是你唯一的选择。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同样是优惠车款，那个这是1200拉力，非常大。你看这个握把都已经到胸口了，哇，真的是没夸张，真的非常大。车我觉得其实也蛮简单，如果你是喜欢这种 ADV， 但你又不想要跟大家骑一样什么水鸟啊，对，非洲霜啊，然后什么 Tracer 这些，然后你平常可能想要一种穿着西装通勤的感觉，對西装暴徒的感觉，没错，这个真的是很棒。而且它这个版本是有这个搭载电子悬吊，是是是，后面还有一个这个盲点的侦测雷达，它这个后面后照镜上面都有这个提醒，所以真的是一个蛮先进的。而且拉力 Explorer 就是在台湾是最顶，应该说它是全球定位，它就是最顶贵的版本。然后我觉得你看你现在用81.9万吧，我记得81.5万，81.5万就可以入手这样子顶贵的 ADV 车款。你看看大鸟水鸟要卖多少钱？多。然后你看看 F Car Tree 卖多少钱？这 F Car Tree 捏一点就是这个了，好像。就买这个就对啦，而且这车真的是很好骑啊。对，真的骑过都对它非常非常喜欢。没错，所以如果你喜欢这种大型 ADV 的朋友，真的是很推荐大家来看看这实车的质感，质感真的非常好。对，然后我觉得大家应该都很喜欢他们家的一些种圆灯的复古车款。首先呢，看到的是 Speed Twin 900，提醒大家一下，它是过往的 Street Twin， 现在已经改名叫做 Speed Twin 900了。不过它就是过往比较入门的这个双缸车。对对对，然后它这台车其实比较重点是它用的是这个铝框的轮圈，它不是用钢丝框，所以它在运动性的表现上面，根据我看到一些车主的反馈，是比较运动一点，而且它前面也是用这个单元表，是这种电子表。那我觉得目前看起来，这车就是一个你如果想要入手圆灯，他们家凯旋圆灯街车还蛮棒的选择。对，那我们来看一下后面还有这个 T120 Black， 那 T120 Black 就是他们家比较这个等级稍微高一点的这个经典街车，很明显大家在画面上应该可以看出来 T120 整体的质感。你看看那边其实黑色雾面的东西，对，刚刚旁边冰的，对，刚旁边就很多雾面，然后可能用一些贴纸，然后这边就直接有一个镀铬很粗犷的 logo。对，然后旁边引擎这边它的细节也变得更多，而且你看它这个钢丝轮圈就做得非常非常的漂亮，然后它的仪表部分还是直接用上他们家比较经典的这种银色的这种双圆表，看起来质感真的是非常棒。是，那在后面的部分呢 ，Speed Twin， 这个我们就非常熟悉的，因为之前我们借车也骑了好长一段时间。那 Speed Twin 它就是主打一个更运动的设定，所以前后17寸的铝合金轮圈，是外加前面是一个倒立式前叉。你看它有这个牛角镜，这个风格就跟刚刚的这个 T20 又不太一样。没错，而且它的质感也是非常好，整台车就是有一种高质感、精品化的呈现。是是，好，那在旁边呢，就是他们家非常非常帅，有点 Cafe Racer 风格的这个 Truston RS， 我觉得这车它就变得比较在更运动化。你看它这个油箱上面有拉一个这个金属的饰条，而且你看它上面这个线，这种应该这个应该是他们家那个 Go Line 那个手绘系列的。是它整个拉线，然后它烤漆的质感也都比起刚刚前面介绍车还要再更好一点。而且你看它坐垫，它坐垫是直接做这种 Cafe Racer 的这种这个叫什么单座盖设计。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要帅的话，你是比较年轻的车主。而且如果大家想买这车，这手脚要快，因为这车就是已经准备要 Final Edition。忘记跟大家介绍一款，就是其实热血人士完全忘记了这样存在。没有，就来这边你就只想看圆灯，看那个圆灯帅帅的车啊，对啊，帅好吗？好了，765S。我们过去如果大家有看过我们过去不管是 Ben 还是你自己我们的文章，对这车真的非常。反正765这颗三缸引擎就是一个字赞，这颗高性能引擎真就是一个字赞，没骑过了去。
四成，低转有扭力，高转有延伸性。没错，那我们最后还是去看一下这些超帅的配件，因为我觉得这个比车好像可看性又来得高一点。这展件很酷哎、欸，我第一次看到有人摆了一整面墙的椅垫。这个椅垫跟刚刚其实我们在那边有看到蛮多风格很特别。那这边比较特别的是，我觉得有它这种这个毛毛虫的，然后还有这应该是那个菱格纹 Barber， Barber 系列的，对，它这种比较单座、比较美式的这种风格的。对 对。所以我觉得大家都可以来看一下你自己的车，如果你想要改的话，这边原厂就提供很多很帅的。那我们往那边还有一些这个风格的服饰。对，那当然它也有一些小东西啦，像是什么油箱盖啊，然后一些硬体。不过我觉得这个都还好，配合这个我觉得真的就非常帅。还是这里有一些红色的菱格纹。格纹的燕烧包的感觉，就是非常非常帅的皮衣。哎、欸，这原厂精品做这种帅是对的吗？我觉得这个就是除了男生进来买车之外，你的另一半可能可以在这边挑得很开心，逛得很开心。然后另外 T 恤的部分也有一些像是这个 S 咖啡啊，这个大家应该很熟，玩咖啡 Racer 你这个应该都知道。这个让人家看背面好吗？背面才帅、哦，它背面好大，这个才帅，背面好大 logo。这个，然后007最近他们联名007其他的车，对，詹姆斯他最后那个丹尼尔克雷格最后就是骑他们家的这个车，是。我刚才拿错，这件后面才有这个。哦、我觉得小东西也是非常的诱人啊，可以看到一整面墙的手套，赛车方格旗的，这个就是大家如果你是喜欢这种车的车主，真的可以好好选购。是，而且不止这个，你看还有一些有趣的愉悦生活的小路。我们就进入大家很爱看的这个嗡嗡跨车环节，一样162的嗡嗡，先帮我们来试一下 Daytona 660好了。而且大家不要忘记，他在第一集的时候试过 CBR 650R。哦，这个要垫脚胶哦。这个要垫脚胶，一点点，看起来是些微垫脚。它就是把车头扶起来的感觉，比我想的还要轻松很多。哦，比你想要轻松很多啊。很多哎、欸，看来嗡嗡是蛮喜欢的，一副想要订车的样子。穿着有讲哦，对，他说他今天穿着有特别搭配过，他就是为了我们现在这一趴，所以我们刚刚拍 KTM 的时候，就心里面想说什么时候去凯旋，他就说今天可以给你们，我就看身份怎么办，只好买咯，不然怎么办？嗡嗡是骑这个 CB150R 嘛，圆灯的这个本田街车，他其实他最喜欢的就是圆灯车款，那我们现在就让他去挑一台他想看的圆灯车，然后再让他试跨一下。跟你讲，我刚才就已经看好了。那你觉得整台车怎么样？就分享一下。很重，脚可以平贴，把手有一点点远，有一点点远，然后比较趴一点，对，看起来比较趴一点，看起来嗡嗡。等一下就是要去写订单的状态。不过这车真的是很帅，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喜欢凯旋的这个 Modern Classic 或者是 Classic 车款的话，真的不要犹豫。我觉得你来展间逛一逛，你不觉得这个展间你不觉得就很舒服吗？对、啊。而且我们刚刚来的时候，这个展间还在放音乐，整个就是不一样的感觉。今天的翘班赏车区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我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我们这一次的介绍，它可能有一点冗长，因为我们今天毕竟拍了三个品牌。不过我觉得这个凯旋的展间，或者是前面 KTM 或凯斯挂的展间，目前所推出的优惠方案都是非常吸引的。所以有兴趣的朋友，欢迎到全台湾这三个品牌的展示间走走看看，那或许你就会找到你想要的车款啦。你记得锁定我们 Super Motor 频道，我们下次见，拜拜。身高多少？身高多少？154。微脚微颠，芭蕾舞脚，这比较轻，而且它推起来的那个轻巧感，比刚刚那个轻松很多。对，还有那个落地感，我这样脚前面整片可以落地。佩佩买车了。早知道迟早都是凯旋，都不一开始就凯旋呢、啊。你迟早要骑欧洲车的。对，因为这个我也觉得蛮适合155跟154的，因为它的置脚跟那个 CB900一样，高一点点，然后它。立车的那个轻盈感，跟刚刚那个单座盖的那个比起来的话，这真的算轻，还蛮有感的轻。好，佩佩又可以买车了，真的，一次买两台。